暨南大学与台湾石虎保育协会挺挺网络社会企业合作办理困兽困境石虎保育适得其所双联展，以石虎保育及动保困境为主题，将野生动物保育议题带入校园。校长吴东兴指出，暨大校园就有穿山甲栖息，因此借由这次的双联展，让学生及民众了解生态保育的重要性，一起与动物共存。今天在暨大图书馆有1楼展示了这个有关石虎它的生存跟困境的这样的一个非常有意义的展览。那这个暨南大学刚好是这个在全世界这个绿色大学的这个排行里面的至前50名。那我们特别搭配了这一些这个环境教育还有生态保育，能够举办这样的展览，跟台湾石虎协会的这样的一次合作展览。那希望吸引更多社会大众对于石虎的保育，甚至在我们暨大本地就有的这个穿山甲的保育等等。那这些议题都能够值得我们社会大众还有学生们一起来关心啊，一起来这个做更进一步的探讨。那如何让我们的地球更环保，然后能够兼顾到野生动物的生存？那这样的部分其实是可以共存的。活动策划挺挺网络社会企业指出，这次的展出主题为困兽及困境。困兽是指石虎、穿山甲等保育动物，以图文的方式呈现它们的生存威胁，并延伸出犬猫这些人类的伴侣动物，沦为流浪动物之后，成为保育动物生存的威胁。希望大家照顾好伴侣动物，不要弃养，以免造成游荡犬猫受苦、野生动物也受苦的双数困境。这次的展出叫困兽困境，困兽其实要带出来的就是我们的石虎，因为它目前在台湾其实只剩下约500只，所以它是属于一个濒危的状态。那在暨南大学的穿山甲其实是全球极度的濒危动物，那所以它非常需要大众更多的关心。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次跟暨南大学把展览带到学校里面，可以让同学们也有机会透过展览，然后我们现场都是以说故事的方法，让一般的同学们，即便他不是生态学背景，可以透过理解每一只个体动物，这些石虎、这些穿山甲的故事展开关心。那我们的这是一个双联展，我们其实还带出了一个困境的问题。那这个困境的问题是我们人在人的生活当中，跟我们朝夕相处非常紧密关系的狗狗跟猫咪，怎么会成为石虎、穿山甲伤害它们的一个来源哦？那这个来源到底是怎么发生的？然后我们希望让民众理解，其实每一只狗、每一只猫都是人类必须要照顾好的一个伴侣动物。我们让犬猫回归到伴侣动物，而不是游荡在外面。因为当犬猫游荡在外面，其实犬猫自己在受苦，野生动物也会因为大量的游荡犬猫而受害的，落入一个让野生动物以及伴侣动物双输的困境。先院陈君指出，这次的展出非常难得，不仅点出保育动物的生存困境，也呼吁大家要照顾好伴侣动物，不要随意的弃养猫犬，造成生态的威胁。期待有更多人到暨南大学观展，了解并关心野生动物的困境，一起保护野生动物。非常感谢暨南大学哈。那今天呢，我们在图书馆这边呢，看到了非常难得的一个有关于石虎跟穿山甲遇到的困境这样的一个展览。那也要特别谢谢我们这个挺挺动物哈，那他们呢非常用心，跟我们的台湾石虎保育协会共同来策展。那我们都知道石虎呢，它是一个保育类的动物，那它的栖地呢常常遭受到破坏，不管是我们的捕兽夹，或者是农药，甚至于大型的开发，对石虎的栖地来讲都是非常严重的一种威胁。那所以呢，今天特别透过这样的一个展览，让大家知道石虎它的一些生长上面遇到的困难的一些故事。那也期待有更多人能够来到这个地方来了解。那唯有透过更多的了解，我们才会关心；唯有透过关心，我们才会启动保护石虎的运动。副议长排权肯定暨南大学办理联展，关心保育动物的用心，并期待借由双联展，大家能够了解野生动物的困境，学习与动物共存。记者陈伟一埔里镇采访报道。